天我想说这个，我要找，我就看，然后反正各大医院都有小诊所也有什么的，然后我就忽然看到自然牙医的怪的网站，然后下面有个患者的见证，就是转台过来看像牙医诊所，然后他是可以聊很多呼吸的事情，然后打他们说啊很好，你可以会打开什么之类的这种想法。我从小就是个鼻过敏，然后我一直没有办法用鼻子呼吸，我就是一个口呼吸，然后导致整体的呼吸状况和你的口干舌燥，然后影响你的一些，你更不懂得如何用鼻子呼吸。最重要的是还会不会打鼾这些事。然后我也没想到贴胶带，因为我觉得一个长期口呼吸的患者，你要他第一天就封口的话，那我就这样死了怎么办？我觉得有危险性，我觉得那就算了。然后第二天我就发现我生出了很多大量的痰跟浓的鼻水，你是就这样就这样出来了，吐就吐出来，你就会觉得啊好爽。然后我忽然就觉得鼻子通了，短暂的忽然觉得它终于两边同时进气的感觉，我就觉得。但是过了几天，毛病就来了，小弟就说：“这样你要贴胶带啊，一定要贴胶带。”好，贴胶带，我终于贴了。刚可以贴3条，大致中间1条，上下再封出1条。但是一个口呼吸的患者，他的生活习惯就是嘴一定这里面是个微开状况，而且胶带一定是透气的，我就隔着胶带在那边这样吹，然后你们觉得。没塞啊，你这样子还是在口呼吸啊，没关系，我们就加到5条，最后它变成一个口罩的状态。我让它掉，左右做像门槛一样在嘴巴，想说这样应该是可以了。舌根挡住了，我们门口也挡住了 ，OK， 今天一定可以用鼻子呼吸。我的不会痛的那一边，然后我男朋友也说，我问他说，舅姐，我昨天有打鼾吗？他说没有，很小声，小小的呼吸声音。对，起码的是我觉得。我可以学会怎么